的这个吸引难度。好，这个支撑马库兹非常漂亮，挂壁360，太稳了。然后大回环 C 组，后上180 E 组，后山倒立 D 组，四分之一乘悬垂，是一个 E 组难度，做了巴夫萨，邹继元的这个动作做的是非常漂亮。哦，提贝尔特 D 组难度，西里同样是一个地组难度，哎，下法了，漂亮，站得太稳了。